Hello everyone, how are you doing? 早安，各位朋友们，今天我在罗马给你录我的 vlog。今天呢，我们会在罗马逛吃逛吃，主要看一下老城。吃冰淇淋，然后吃一个晚餐。Let's go, follow me. 罗马 ，Roma， 历史悠久的古罗马文明的发祥地。这里也因保存了大量的文化古迹而被昵称为“永恒之城”。Tell us where we going now. Adesso andiamo a trovare Grazia e Graziella e mangeremo pasta cacio e pepe. Exactly, that's what I want to say. I cannot even translate. So, 抱歉，大家就是猜测一下我们要去吃什么。我们走向了一个被保护起来的老城区，走在一条桥上，然后去吃一个饭吧。Let's go.根据罗马神话，罗马的建成日是公元前753年，距今已有2700多年的历史。传说中，战神马尔斯的两个刚出生的双胞胎儿子被抛弃在了台伯河畔，所幸被一头母狼喂养，才免于一死。兄弟俩长大后，推翻并处死了当年夺取政权的仇人，并决定建造一座新城，这座城市便是罗马。如今你仍然可以在罗马的大街小巷找到母狼与这对双胞胎兄弟的雕像。来到了意大利，怎能不尝一尝意大利面呢？意大利面根据粗细、薄厚、长短和形状的不同，分成了零零总总数百种种类。除了我们常见的直身意面外，还有螺丝形、弯管型、蝴蝶型、空心型和贝壳型。Hello， 大家好，我现在 Thank you。刚刚点了吃的，然后我跟大家说一下我们点了什么。我们它叫做 Amatriciana， 看 Amatriciana， 它是猪脸颊上的肉，它配的是卷卷的那种意面，但是我让它改成像 spaghetti 细细的，像长条的面一样。因为我好像比较喜欢吃长面，然后呢，我还点了一杯酒，是 Moscato。Moscato 就是意大利这边产比较甜甜的口味的酒，个人比较喜欢喝甜甜的酒。然后我的同事呢，一个人点了牛肉，一个人点了一个带胡椒口味的意大利面。让我们期待一下，不知道好不好吃。Cheers to Roma。This is cacio e pepe. And you can judge. Good.
晚餐过后自然是 gelato 的时光啦。 gelato 意式冰淇淋，特点是新鲜低热，口味多元，不使用人工香精或甜味剂，强调其天然制作过程。 Ice cream Ice cream、我又拿了 coffee flavor。 I have pistachio, bacio, chocolatino. Chocolate, what? Bacio is hazelnuts chocolate, which looks really nice. Yeah, chocolatino is a little chocolate and pistachio is pistachio. Which leads to Mohammed also had pacio. One of them, I don't know the name, but it's like chocolate、chip vanilla. Choco with vanilla. Yeah, chocolate chip vanilla and、pistachio.、Yeah. Pistachio, yeah. And、bacio. Yeah, which is chocolate with hazelnuts. Amazing.、Yeah.Okay, take a photo. 吃完晚餐，手握冰淇淋的我们决定散步穿过整个罗马古城，从最靠近梵蒂冈城的区域开始。首先我们即来到了圣天使城堡 Castle San Angelo， 圣天使城堡。该城堡建于台伯河畔，临近梵蒂冈教廷。圣天使城堡首先作为阻止哥德人入侵的要塞，然后被当作监狱使用，最后才改建成一座华丽的罗马教皇宫殿。现在圣天使城堡已成为一座博物馆，成为当地重要的旅游景点之一。传说中在公元六世纪，教宗 Gregorius 游巡此地，见到天使 San Michael 显像，城堡因此而得名圣天使城堡。这个城堡的门口 Castle Sant'Angelo 就是意大利文、在我们的这个方向呢，那个方向过去呢，就是梵蒂冈，世界上最小的国家。我们今天没有时间去那里，于是我们就要从这个 Castle 的位置，然后一路要走到我后面的老城区，我们要去看许愿池。Let's see.夜幕要降临啦，酒吧和餐厅就会变得格外的繁忙。Who are you? Mohammed, who are you? I'm Gladiator. Good, show me your muscles. Sparta. Thank you. Thank you. Do you like your new hat? I love my new hat, black one. It's really nice and elegant. Very elegant. So she picked up a black color one. Cheers. Okay. A little bit pricey. €15 in Rome.Yeah, you know it's wrong. I expected five, but it's okay. It's okay. So I can pay it. You have the shopping mood, then why not? Yeah, you too. We're now going to the fountain. 我们要去许愿池。我还没有想好我要许什么愿。通常这种许愿都是不会灵验的，所以 just go easy with it. Piazza Navona. Piazza Navona. What is this? This is Piazza Navona. I mean, Square Navona.Piazza Navona， 纳沃纳广场。该广场在最初公元一世纪的时候是古罗马的一处竞技场。在这个广场上，你将被浓浓的巴洛克艺术氛围所感染。我们现在在广场的中央，很神奇的是，我同事跟我说，这个全部都是
阿拉伯文是从埃及来的。我的身边全部都是街头艺术家。在广场的最中央有着著名的四合喷泉，喷泉由设计师贝尼尼在1651年建造，是巴洛克艺术高峰期的代表作。四合喷泉代表了文艺复兴时期地理学者心目中四大洲的四条大河：非洲的尼罗河、亚洲的恒河、欧洲的多瑙河和美洲的拉普拉塔河。Obelisk， 方尖碑。方尖碑是古埃及文明的象征，它一般以整块的花岗岩雕成，可重达几百吨。全世界现有源自古埃及方尖碑共29座，其中埃及保存9座，而意大利则拥有11座，均有古罗马时期从埃及运往罗马帝国。万神庙 Pathium。 公元609年，拜占庭皇帝将万神庙献给了罗马教皇，后者将它更名为圣母与诸殉道者教堂，这也是今天万神庙的正式名称。万神庙自文艺复兴时期以来就是伟人的公墓，在这里埋葬了许多的政客还有艺术家。今天万神庙也是意大利的一所教堂，这里定期会举行弥撒以及婚礼庆典。哎，我们现在终于走到了今天要来的地方，这里罗马雪原池是全球最大的巴洛克式喷泉，它叙述的是海神的故事。背景建筑是一座海神宫，中间立着海神，它驾驭着马车，两旁则是水神。海神宫的上方站着四位少女，分别代表着四季。走在夜晚的罗马街头，眼前这些超过千年的雕像和建筑，在月色和灯光的照耀下显得更加的庄重和肃穆。对于古罗马时期人类的璀璨文明，我们也在这几小时内像是经过了一次时光旅行，感受到了永恒之城的无限美丽。